OK，来，好，各位老师，好，各位伙伴们，感谢各位今天早上的光临。好，来，那我们要准备进行今天的课程哦，哈，我们准备要进行今天的课程的。好，那很感谢今天早上哈，因为是星期二早上，星期五、星期六的早上哈，大家现在心情应该会比较轻松一点啊，哈，那我们就带着这个愉悦的心情，一早起来的话，一起来进行课程的这个备课哈。其实茶米今天有2场直播啦，那下午还有另外一场是另外一套软体，也是跟 Magic School 的话，基本上调性是比较相同、比较靠近的另外一套 AI 的备课软体哈。那今天早上的这个主题呢，是程序我们上一次哈，其实上一次已经很久了，大概已经2个多月以前哈，大概在1月底的左右哈，2月初的时候，我们曾经有办过一次的 Magic School 的这样的一个入门的教学备课工具。不过没有想到哈，没有想到，短短没有几个月的时间哈，它里面又有非常多的这个更新。所以今天的话，茶米还是会从这个算是注册的角度啊，或使用的角度，带着各位学员一起来前进，好，一起来前进。所以无论你有没有听过这个工具的话，今天我们都会有比较不一样的这个视野哈，它里面也有一些新的这个软体啊，新的功能啊，我也会借由这一次的这个分享哈，想说一次带给所有学员哈，可以有不一样的这个备课经验。那因为这个工具的话，基本上，到后方的话比较深的地方，就是可以自制你的机器人。那自制机器人的这个部分的话，我希望今天也可以带到一个比较深入的范例哈，带着各位一起来制作哈，一起来制作。好，那如果都 OK 的话，我们先把今天的讲义分享给各位好吗？好，我们先把今天的讲义分享给各位。那我们请那个小编把我们今天的讲义连结先贴给大家，好不好？先贴给大家，请各位这个学员，如果你有看到这个连结的话，麻烦你帮我把这个讲义打开。来，第一件事情先请各位帮我把讲义打开先帮我把讲义打开。OK， 谢谢大家哈，麻烦各位先帮我把讲义打开哦哈。好，第一件事情先请各位帮我把讲义打开。那打开之后的话，你可以看到我们现在的相关的资源已经放上来了。好，那在这里面讲义的话，就是包含了我们今天所有上课的一些连结啊、资源啊，还有所谓的这个笔记啊、讲义啊，我都会放在这里。好，这是第一个，请各位先帮我们把今天的讲义打开。好，第二个的话，对。我比较可能要跟各位讲因为我们上一次如果是您离我上一次上课的话，到现在你的那个账号大概已经过期了所以我等一下会带各位处理。好如果是你是新来的学员你第一次进来使用这个软体的话，请你准备好你的 Google 账号，好不好？麻烦各位先准备好你的 Google 账号。我们说2件事情呢，第一个，如果你是第一次第一次接触这个软体的话，请你帮我准备好你的 Google 账号。如果你之前已经有申请过的话，麻烦等一下帮我登录你的账号不过因为你可能就没有 Plus 的功能，可能会比较可惜我等一下会教各位恢复你的 Plus 的功能，这样可以吗？好，请各位学员，如果你已经准备好，你讲义打开了那我这里的话，趁这个时间，各位，因为星期六的早上啦。大家可能刚起床还没有吃早餐快点去 UB 一下准备一下你的早餐准备一下你的咖啡，对不对
我们一起来，慢慢的来哈。来，我们一起来这个进行相关的课程，所以你准备好你的这个旁边的食物啊、餐点啊，哈，对啊，把电脑打开哈，啊，准备好你的账号，打开我们的讲义。我这里先做，还是做一个简单的工商啊，哈。那我这里的话，我叫黄新颖，我来自查明老师教室，这是我们早上非常开心哦，可以跟裕达文化合作。那我们把相关的资源哦，就是希望说带给各位一系列的 AI 备课工具。那根据我们跟这个裕达这边有达成一个默契，未来可能每个月啊，或者是这个我们会定期来发布相关的这样的课程。那大家可能要多多注意我们的粉丝专业哈。第一个就是我们的粉丝专业啦哈，我们将在这个今年度有非常多的课程、新的工具、新的备案的软体。或者是各位有兴趣的方向，我们可能还可以再做一些这个调查哈。我们会安排在今年每个月，我们都会有这样的一个课程来跟各位分享哈，就是跟裕达文化这边做合作。那今天的话，我们就是进阶的应用哈，就是讲 Magic School 哈，Magic School。那我们这里的话，已经把新闻都发布到我们的粉丝专页上了啊。各位可以看到哈，除了说这里的这个粉丝专页上面的这个活动，像我们昨天晚上的这个课程是跟 Notion 相关的哈，那而且我们 Notion 也不是进阶，也不是所谓的基础的 Notion 哈，我们昨天谈的是进阶的编辑跟资料库啊，所以我们花了短短2个小时的时间，带领非常多的老师哈，好评不断啊，因为有很多人都想说，哇，那个资料库听起来就很恐怖，很可怕，有没有这个什么，真的是那么好学吗？所以我们昨天应用到一个范例哈，带各位先热身，熟练这个编辑环境，不再惧怕 Notion 的这种好像有招式无招哈，非常极简的画面之后，进阶的应用资料库哈，来规划您的一般的事务，例如像代办事项啦，或者是你在的专案计划啦，都可以借由资料库的帮忙，进入到这个不一样的领域啊哈。对，很多人学 Notion，可能他最后一个关卡就卡在那里，所以我昨天收到非常多的回馈，非常的高兴哈。啊，这个是我们昨天的活动哈，就是所谓的 Notion 一次就上手，进阶编辑跟资料库哈，这是我们昨天的课程。好，那再来是说再来等一下我会带各位看啊，那个小编，我们的小编有帮我们整理了这一系列2025年最新的一系列的茶米教您一点点。我们的所有的播放清单正式公开哈啊，除了这个，等一下你可以看到我再会带各位看 UV， 就是看一下那个 review 一下我们现在所有的影片的这个内容啊，也欢迎各位那个老师们，如果想为自己的资讯能力加值哦，或者是增加你的这个搜寻这些 AI 工具的广度的话，都很欢迎你来看我们的频道哈。好啊，这里的话就是我们这最近非常多的课程 ，OK。另外一点啊，各位很重要了哈，那个 Canva 昨天2025年最新的界面已经来了，最新已经来了，我不知道你的界面是不是已经升级我不知道各位界面已经升级了吗？那各位您不妨可以来看我们昨天拍的教学影片哈，这里的话就是跟你讲 Canva 升级的方法你要把字幕打开哦，就是什么？你等一下可以试试看，就点一下画面的某一些地方。然后呢，你就可以升级成功，进入 Canva 2025年最新的一个 Create 的界面哈。这个都是我们在粉丝专页上面会分享、会公布的。好，那如果这个新功能的话，我想说我们近期也会办 Canva 相关的新功能的一些分享，包括它的最新的 Sheet， 就是工作表哈。还有就是说其他的这个功能的话，比如说它的图表，它这一次主打的一些功能，我们想说系列性的跟各位做分享，欢迎多多关注我们的粉丝专页哈，我们会有新的这个计划跟教学准备推出。好，第二个的话是我们的官方账号，那以官方账号来讲，我们有很多的活动就是跟着官方账号来的。像我们上次 Magic School 的第一次的开课的时候，也是借由官方账号来做课程的分享。那官方账号的话是这样，就是各位您可以用你的手机扫描一下我们的 QR code 这里 QR code 的话，如果你有使用的话这边QR code 您问问题的话，我会收到我的团队也都会收到，会帮各位服务，这样可以吗？欢迎各位的加入啦欢迎各位的加入。好。
来，那最后的话是我们的 YouTube 频道。那今年的这个 YouTube 频道，我们一开始就有很多的这个内容。那以今天来讲我们直播也在放啊。今天现在是同步啊，里面跟外面都有直播就是各位，如果你要来摇滚区，当然是进我们的 Google Meet，对不对？然后我们外面也有放这个直播的画面。好啊，这里的话有一系列的课程啊，最新的一个课程内容就是我们的产品教你一点点，所有的播放清单我们都公布在这里，包含了各位我们一直以来有系列的相关的这个教学，从比如说前几个月的 Markdown 的教学然后延伸到 ChatGPT 的一些使用的话。那还有一些 AI 工具的使用，我们就把它整合成 AI 简报大乱斗，这是第2堂课。然后再来呢，上个礼拜的话，我们有来分享 Chat Everywhere 的最新的功能 V2 的功能的话，我们的影片都 ready 好了。这些影片一律都有字幕，而且都有相关的这个资源啊、简报，你都可以在这个影片里面看到。再来，下面是我们春节期间推出来的系列的活动例如你的 YouTube 没有字幕，如何用 Notebook LM 快速提取影片的逐字稿？再来就是像比较进阶的，像如果说你不习惯用 Notebook LM， 是不是有直接可以做字幕的？例如帮你的影片上字幕的话，我们这里有讲到 Whisper 的 Web 的线上免费语音转文字的这个软体。再来我们绘制这个专业的图表的话，有几个面向，例如像 Gamma 还有 Napkin 这个都是我们很好用的工具。那我们这里也有相关的教学。那这一系列的课程的话，就很希望各位学员因为是都全部先应该是说非常火热的刚放上来各位如果可以的话，多多的来这边收看来这边收看。好，当然我们小频道刚破万还是需要各位的协助各位的协助来帮助来进行相关的这个算是帮我们增能加值让我们可以这个比较快速的可以累积我们的会员欢迎各位帮我们点赞、订阅、加分享，开启各位的小铃铛，这样可以吗？OK， 谢谢大家好，来，那我们要准备进入我们今天的 Magic School 了Magic School。如果都 OK 的话请各位帮我准备一下您的这个账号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 Magic School 那它的官网在哪里？我准备一步一步要带各位进入了。我先讲几件事情来，各位学员，如果你的这个简报已经打开，你的账号已经 ready 了，帮我在聊天室先打一个+1，好不好？不然我们等一下一开始就一直往下跑了，好不好？来，请各位准备一下，如果你的账号已经 OK 了，你的那个简报已经可以的话账号 OK 的，简报可以的话，麻烦聊天室给我一个+1，这样可以吗？来，如果都 OK 的话，麻烦聊天室给我一个+1。我先把这个 Magic School 的这个连结，我先贴给大家。谢谢大家。好各位学员注意一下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注册过这个账号如果没有的话，或者是有都没有关系，我先请各位帮我点选 Sign Up Free 好不好？来，右上角的 Sign Up Free，OK，哇，这个我已经登录了所以最好的方法，我可能再开一个新的画面给各位看一下，等我一下。好，我到 Magic School 的 AI。我带各位学员的话，如果你没有注册过，我想问一下，有注册过的帮我打一个 Y， 没有注册过的帮我打一个 N， 好不好？我看一下配置一下，有注册过给我一个 Y， 如果没有注册过给我一个 N， 很好。
我看是应该是注册过的学员比较多，哦，有注册过的学员比较多。好，我大概了解情况了哦，我大概了解情况了。来，一样，请各位学员哈，那我这里的话，如果有注册没有注册，都帮我看一下，因为你等一下可能还要再注册一次，我要带各位看一下啊，请你到右上角 Sign Up Free。各位在这里的话，你会发现，哎，老师我的是繁体中文，对不对？你的语言呢？是不是很多人是英文的语言？好，英文的语言。好，来各位注意，如果你一进来看到是英文的语言或中文语言，没关系，你帮我确认一下，请你帮我卷动到最下方，有没有看到这里有一个 language？哦，如果是英文的话，这边会有个 language，麻烦你帮我把它点开哦，麻烦你帮我把它点开，因为我们的界面哈，一般来讲预设是 English 啊，你这里有一个 change language 在下方，请你帮我往下面卷动。我想说是有中文吗？各位很抱歉，这套软体的话没有所谓的繁体中文哈。各位可以看到它分成两种，一个叫普通话，叫 Mandarin，有看到吗？叫普通话 Mandarin，这个是简体中文。麻烦各位帮我用广东话，广东话我们现在全世界真的只剩下这个几个地方也用繁体中文哦。第一个当然就是台湾，第二个是香港、港澳地区啦。不过他们也在慢慢被同化当中哦，可能很快的话，台湾可能是最后一块堡垒了哈。那没有关系，请你帮我选广东话好不好？这里的话会就是你的这个身份哈，就是你的身份。好啊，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有注册过老师，我等一下要请你检查另外一件事哦，所以你可能等一下也要看一下哦。这边你帮我做一个点击。好，建议您用 Google 账号做注册哦。建议问题是这样子哦，很多人想说，老师，我的账号是教育账号哦，会不会有教育版哦？会不会有教育版？会不会比较好？各位，我先说一下哦，因为 Magic School 预设大家都是教育者来使用的话，全部不是学生就是老师，所以它是一个教育面向的一个 AI 工具，所以没有所谓的教育版，了解吗？所以你用 Gmail，你用学校的一般的这个账号，你们学校账号如果是跟 Google 绑定的或者是说你是这个一般的这个教育账号就是 EDU 的，不会有教育版哦，各位我先说它没有教育版，所以各位要特别注意，你用哪一个账号都可以，只要是可以使用就好。这里的话，我建议各位用 Google 啦，因为比较方便，大家也比较记得，对不对？这里我是建议，不是规定，不是规定，大家可以用你习惯了就好。那我们这里有一个注册，用 Google 有个方便，就是因为它第三方登录，很快你就会进去了，这样可以吗？这样可以吗？好，来这边做一个关闭好，那有没有老师就直接进来？现在进入到这个画面，有很多老师注册的时候会有一步一步的，对不对？他会问，他会要求了解你是谁，对不对？比如说你是教师，你教的是哪一个层级？你教的是什么科目？然后最后他还有个温馨提醒，就是你等一下使用的内容，你要检查它是否正确。会有这样一系列的这个注册的过程。最后你都完成的话，会进入这个界面。各位，如果你进入这个界面的话，麻烦聊天室给我一个+2，好不好？麻烦聊天室给我一个+2哦。如果你已经进来到这个界面的话，麻烦聊天室给我一个+2。好，谢谢大家。应该没有那个无法注册的啦，好，来，那老师您如果是刚注册没有问题不是刚注册，各位你已经有过账号的老师们，请你帮我检查一件事情好不好？请你帮我检查一件事情，请问一下你的 Magic School 左上角这个 logo 下面是写着 Plus 吗？这里，你左上角的 logo 下方是不是写着一个 Plus？
好，如果是写 Plus 的，请你帮我把这边你写的字帮我打上来好吗？是 Plus 帮我打 Plus，Free 的帮我打 Free。哇，是不是有好多同学、好多老师都是 Free 了，对不对？有没有？好，我先说明一下哦，各位老师，因为 Magic School 的话，如果给你 Plus 的这个权限哦，是怎么样？你刚注册30天以内，你可以享受全功能的 Plus 功能，Plus 功能，嘿，但是有很多老师应该是上次对我知道，因为很多人学完了之后，可能还没有用到教学现场，先放着，对不对？你今天登录已经超过30天了，所以你现在的这个账号是一个 free，有看到吗？是一个 free，有没有？哇，那怎么办？各位，那 free 跟 plus 会差在哪里？各位知道吗？我讲最简单的，等一下各位，我们从里面产生的，无论是教案或者是我们的教学的配件或者是像简报，或者是像问题卷，你完全没有办法输出。各位，你现在的话，如果是只有 free 的话，你没有办法输出哦。也就是说，你只能看着我们操作，哇，那怎么办？各位，那是 free 的话，你等一下的很多的功能是不是会被绑手绑脚？你甚至上传档案的功能都会有所限制，了解吗？哇，那怎么办？请问一下各位老师，你们有没有想要回到 Plus？有吗？有的话，聊天室给我一个大拇指啊！有想要回到 Plus 吗？我们现在是 free 嘛，对不对？你看我现在是 Plus 的哦。大家如果是 free 的话，有想对不对？好，来各位，我们这一场讲完，大家就我们这场讲完，你就把这件事情放在心底好吗？哦，对，因为你是 free 的话，表示你已经超过它试用期限了啦。要怎么办？好各位，我等一下教各位一个方法。我想你现在是 free 的话，也就是你过去可能有一段时间了，对不对？中间其实你原来里面的资料不重要，反正我们这一场会有新的内容，这样了解吗？好，各位仔细看我这里操作。我先讲一件事情，如果你进来看到的你的画面是英文的话，请你到左下角这里，有没有看到这里可以调整你的语言？或者是你是简体中文或其他的语言，这边可以调整语言。这个请你要老师要熟悉一下，因为等一下比如说啦，你们的学生可能会问你说老师我为什么进来还是英文之类的，或者是说你自己在使用的时候，你有伙伴们跟你讲说，语言不对调整的方法很简单，就在左下角这里。好，各位老师注意听我讲如果你现在这里是 free 的话，麻烦你帮我做一件事情，请你点击右下角这个账号，这里有一个个人资料设定，有看到吗？好在这个画面里面，你当然可以编辑你的资料你可以编辑你的资料。好重点不在这里，请你到右下角，最右下角有没有看到一个删除账号？这里请各位帮我把你现在的账号先删除掉。你就点选，他问你确定有没有，然后你按删除，这样可以吗？然后你再把你的视窗关掉，请你重新进入这个 Magic School AI， 重新申请一次，这样可以吗？就是我们刚才的那个申请步骤，你重新申请一次，再进入 Magic School。你会想说，哇，老师，那删除完就可以直接进来吗？对，可以，好不好？请你直接帮我删除掉您的账号之后，然后重新的注册 Magic School， 你就用你的 Google 账号登录就好了。你就可以看到 Plus。请各位快点试试看，好不好？完成的话，聊天室
你回来 Plus 之后，聊天室给我一个+3，原先的资料不会在哦，各位。对，如果你之前的资料没有很重要的话，对，那我会建议各位老师，你要这个删除之前，可能把之前的资料你可以做一个输出啊，已经来不及输出了。如果老师有这些考量的话，您可能就是不要删除你的账号，你想要保持你原来的账号，你有在做机器人的，你可以把它留起来。另外一个方法就是再另外用一个账号，不然呢就是要氪金了好，如果这招可以用几次哦？这样讲好吗？我偷偷的讲，我麦克风在上面哦，可以一直用。好，各位有听到哈？江老师应该可以哦，您可以试试看。对，在这里右下角这里，来，我们等一下，各位完成了，老师给我一个+3。再说一次，是不是？好，可以哦。来，先请各位老师，你先检查一下你的账号，这里是不是写着 Plus 啦？对。那如果是 Free 的话，表示你已经有使用，你有注册过了，你有注册过了。来，请你到右下角这里，个人资料设定。来，请你在这边帮我把你的账号先删除。所以江老师，你可能要把浏览器关掉，就是你那个浏览器关掉，然后重新登录，重新注册。来，各位删除掉之后，对，就是回到 Magic School。你不要因为你只要删除掉，它会又回到导入到你申请的那个画面哦。我建议你把画面关掉，就是浏览器关掉，重新开。简体中文哦，来左下角这里，请你帮我这里调整成广东话。这里我没有做特殊设定，我跟你一样。可是我怕各位你这边如果有开那个 Google 翻译会打架。我这边其实多多少少还是会有简体哦，在这里，像这个有没有？你看它那个机器人的机有没有？那个历史的历，删掉会不在哦，删掉资料会不在。如果你想要试用最新的 Plus 功能的话，我会建议你，对，没有关系，因为像我自己的话，我资料生成的过程，我的这些提示词相关的资源我都会有留着，所以我都可以把它复原啊，就是基本上我都可以还原，而且我只要知道它的这个使用的程度的话，都还蛮好用的，对。好，来，那请问一下，完成了吗？完成了，老师聊天室给我一个+3哦。来，我们再等各位一下，可以啦哈。大部分的老师应该 OK， 对不对？完成了，老师给我一个+3哦。哇，那江老师，你要不要先？我试用过非常多的资料对，我试用过非常多的电脑，还有很多环境是可以删掉的。对，那可能江老师，你可能现在可能你的电脑那边有 cache 会比较多一点啦，你可能再用一个账号了。好，对，像我们下午会用的是 AD Cafe，AD Cafe 的话是官方有 support。我们今天的话，官方还有 support 300组的新的账号。不过因为下午场满了，所以
我们可能不会把它公开那个连结哈。好，各位，如果这边 OK 的话，我们要开始喽哈。我先跟各位介绍，你一边处理你的账号，我一边说明一下。其实，在 Magic School 里面，你进来你不用太担心，也不用太彷徨，因为看到超多东西了，有看到吗？好多东西哦，所以你看得心慌慌的，对不对？其实它的内容很单纯哦，很单纯。我跟各位讲，你只要注意一个地方就好了，就是这里，这4个功能是最重要的。魔法工具有没有？Rena 的聊天机器人。输出历史跟新的，各位，上一次我们上课的时候叫做为学生启用，还记得吗？我们上次上课的时候是叫为学生启用，我再说一次哈。来，我们上次的话，上课的时候就这4个，其实各位你只要用这4个就好了，魔法工具，你也没有其他功能可以使用哦。Rena 聊天机器人哦，还有像输出历史有没有？还有什么 Magic Student 哈，这个叫为学生使用。那很多老师有在做机器人的话，可能就从这边开始。还有另外一个，如果老师你只有购置你一个账号，你可以利用这个开教室给学生使用，了解吗？好，那我先这样讲。第一个魔法工具的话是这样哈，我快速说明一下它的这个功能。魔法工具的话，是因为如果说以我们来讲，老师们我使用 ChatGPT， 我想要做出例如像教学配件、教学讲义、教学的这个简报，你或许就不方便。为什么？因为你要学很多的提示词啊，或者是你要花成本在这边跟他沟通。那魔法工具是因应教学的各种情况，帮你思考过之后，你只要提供他引导的，例如你想要加入的文件。提供的内容、提供的文字、提供的网址，它会引导你。然后呢，你想要阐述的结果，它会有一个结果哈。中间的过程，例如它需要什么资料，你只要根据它填写进来的这个相关内容之后，它就会帮你产出这个你想要的结果。例如你想要生成简报，你想要绘制 AI 图片，你想要做成问答的表单。那这个都会有流程的，那你不需要事先去学提示词，你只要怎么样，根据魔法工具引导你的方向，给它资料就会生成，这是它的理念啊，这个叫魔法工具，这样可以吗？好，第二个是 Rena 聊天机器人，我们今天其实重点在它。好，我们上次的课程其实重点在魔法工具，我们今天的话重点我会放在 Rena 聊天机器人。以这个机器人来讲，就是什么？它是一个最原始的状态，它就是一个教育版的 ChatGPT。那问题它跟 ChatGPT 不一样的一点是，你可以善用它提供给你的工具善用它灵活的配置然后呢可以完成的产出我们刚才的内容。但是你比刚才魔法工具那边麻烦的一点就是你要学提示词。你要有一个思考的一个方向，所以原始的地方比较多，但是相对的你弹性比较大，了解我意思吗？好，那聊天机器人的话，可以给予你的相关的能力，我等一下一个一个会提，非常好用这个叫 Rena 聊天机器人。好，最后就是我无论是用魔法工具或 Rena 聊天机器人，你完成的作品，你想说我下次来找，重新来找，有点麻烦，我可不可以把产出的结果存起来？可以，就是放在输出历史，它有4种模式4种模式。那我们基本上我是比较喜欢保存成资源的，因为它比较单独，我直接点选就可以使用了这叫输出历史。最后叫 Magic Student， 就是我们上次如果你有来的话，这个地方叫做为学生启用为学生启动、为学生启用都可以。那你只要一进去，你就可以看到相关的这些工具。很有趣就是你可以开教室，可以说是它是一个 AI 版的 Google Classroom，只是它分享给学生会更方便。我想各位，你在这个教室里面你现在有很多那个经验，就是生生用平板，生生有平板，对不对大家学生进来，如果什么东西服务都要他注册账号，你大概会疯掉。你上课就60分钟，光注册账号搞定大家就15分钟到20分钟。然后管秩序又花了15分钟、20分钟，你实际能够上课就20分钟。那用载具是你教学上面的帮手，还是你的在拖后面的拖油瓶，就不知道了，对不对？好它这里的话就快速的帮你解决这个问题，
怎么样？你一进来，只要一扫描，它就会进入你的教室，而且它可以使用你挑选好的工具，直接进去做使用，这个是它的优势啊，这个叫 Magic Student， 这样了解吗？这4个功能哈，我先快速的跟你讲。好，那也就是有这4个功能，各位下面这些你可以先都不用管哦。这边就是有一些什么，它应该是说它行销的内容啦。它最近的这个所谓的 Magic 实验室哈，它有一些新功能会先摆在里面。问题是，即使你是 Plus， 你也不能用，它必须要真的付费，它才会给你用，所以我们就不看了。那下面的话，这个所谓的喜爱啊、资源啊、分享魔力啊、学生 AI 素养，这些都是一些教学的内容哦，教学的内容，甚至你看到最后的升级，这是什么？哎，跟你讲，我们的定价是如何透明简单。好，好啊，所以重点在哪里？在前面4个，在前面4个。哦，OK，到这里可以吗？哦，如果你有听得清楚刚才产品的介绍，你是不是心情比较安定一点？啊，看到那么复杂的界面比较不用担心，是吧？哦，如果你觉得可以的话，来聊天室给我一个+4，好不好？谢谢大家哈。对，心情安定啊，对不对？哎，比较不会想东想西哦。看起来那么复杂，好像怎么样？很害怕这个所谓这个里面可能会怎么样，对不对？哦，不用担心哈、哦。对，聊天室给我一个+4哦，谢谢大家哈、哦。好，那今天第一个环节啊，哦，第一个环节、你可以看到我们的简报也是啊哈、哦。我要带各位进入的是瑞娜的聊天机器人。哦，聊天机器人在这个地方，那我请各位学员的话，先帮我点击一下这个聊天机器人好吗？我这里的话，我刚才的教学的流程跟步骤，其实我都有把它散布在我们的讲义里面。那我们上次是直接先进入工具魔法工具，我们这一次没有进阶一点，我们回到功能最弹性，可是它需要提示词的就是说加深加广哦，你必须要学习这样的一个内容。哦，来进行相关的这个连接哈、哦。好，请你帮我到 Rena 的聊天机器人，请各位老师到这个画面哦，在这里哦，我再说一次，在这个地方，请你帮我做一个点击。我们进来之后，好，这边 OK 了，对不对？哇，我这边也可能产生跟刚才，我们有老师也说他没有办法这个重新注册，对不对？好、像姜老师，对我是有办法升级，你看变 Plus 了，对不对？啊，我这里还有这个一般的这个内容。好，来各位老师，你先看一下这个界面，这个其实就是一个 Chat GPT，有没有觉得？哦，它差异在哪里？它没有办法把侧边栏收掉，是不是？我收不掉。哦啊，不过右边是不是就是一个 Chat GPT？各位有看到吗？我来说明一下哦，你看哦，它其实更像是一个 GPT 啦。Chat GPT 里面有一个叫 GPT 的功能，我不知道各位知不知道哈、来 Chat.com 先给各位看一下，比如说我就用我的 Chat GPT 来做一个对标，各位可以看到有没有？它很像，它这个是一个什么聊天机器人，对不对？它跟你自我介绍。哦，它是为学校而设的，下面是它的自我介绍，有看到吗？哦，那下面呢，你就可以看到4个引导。为什么要有这个引导？哦，哇，我们资讯组提供这个概念非常的不错哈、哦。对，因为用这样可以用多身份来注册 Google 账号。刚刚大家如果有看到的话，可以来看一下我们资讯组所提供的这个，这样的一个内容。因为你这样注册的话，其实他寄的信啊，跟你联络啊，都在同一个账号里面。好、好啊，各位回到我们的教学现场，很感谢哈、对，就是大家集思广益，对不对？分享经验啊，也就是在真的备课不就是这样吗？我们就是同舟共济，对不对？彼此共好，我们刚才资讯组的老师帮我们分享这个很不错，这个可能请小编帮我记一下，我自己我们把它加到我们讲义里，好啊，各位可以看到，它就是一个 Chat GPT，为什么下面有这个4个引导的按钮？我跟各位讲，是这样，你有发现吗？你跟 Chat GPT 聊天联络，如果你跟他没有那么熟，你真的不知道从哪里开始，对不对？
我真的常会这样，就是说我遇到一个新的这个工具，我真的不知道讲第一句话要讲什么，所以它这里有4个引导，有看到吗？它有4个引导，你可以任何的一个按钮，它可以开始引导你来进行相关的内容，很像什么？各位，如果你有到 ChatGPT， 有没有看到它下方这个地方有好多引导？有没有看到？哦，那甚至还有更多啊！你只要点选，它会用问答的方式引导你来执行相关的动作，这样了解吗？哦，这个就是引导的功能，所以这里有 ChatGPT 也有，是吧？好，那下面很简单，就是一个发送的询问框，你可以从这里发出你的问题，提出你的内容或者是提供你的资料给他，来进行相关的互动。完成聊天的话，你可以在右边有看到历史，也就是像 ChatGPT 左边的什么这个所谓的历史的对话记录。那你可以由对话记录里面去衍生出相关的内容，这样了解吗？这个还蛮方便的啊。它的画面也一样，不过有很多老师说，老师我画面跟你不一样，我没有这一边。为什么？各位，如果你画面再放大一点，就没有那一边了。这个是因为这个网页设计它会有一个 RWD 啦，他觉得侧边栏如果你要收掉，他就帮你合起来。合起来之后，来各位，如果你要打开，点选就有了，这样可以吗？点选就有了。所以各位，我们的界面应该是一样的我们界面应该是一样的。好，来，到这里应该 OK 我要说明一下，那这个 Rena 聊天机器人跟 ChatGPT 有什么不一样？我要开始说了。好，各位，第一个，它用的模型，这个 Rena 聊天机器人用的模型，我想应该是4O mini 以上了。它分成几种等级。那各位，因为你是 Plus， 你可以快速的选用模型。各位，你可以到左下角来，有看到这里有一个模型吗？它有3种模型。有3种模型。各位 ，ChatGPT 如果你有登录的话，你还不能选对不对？除非你有付费。各位，你有付费，你就可以选现在的，比如说 O1 O3 4O mini 4O你可以在聊天之前可以选。好，那我问各位你知道吗？如果你现在登录，你是免费账号，现在你用的模型是什么模型？各位，你知不知道？你现在进来，你使用的模型是什么模型？以 ChatGPT 现在的状况，各位知道吗？你可以把你的答案打在我们聊天室，是4O mini 还是4O？各位，是4O mini 还是4O？你是免费账号的话，你一进来，我跟各位老师分享，是4O，是4O。你一进来，如果你开始用的话是4O，为什么？问你你可不可以做这个所谓的推理模型？有没有？这个是多模态输入输出里面的重点。你可以用推理模型，你是不是可以画图？可以画吉普力，对不对？对，资讯组讲的是对的对，所以这边的话是什么？你可以用画布，这个都是4O模型才能用，也就是付费版你才可以用的功能。但是为什么我进来就可以用？因为它要让你体验。那体验不是没有次数限制的，我先说明一下。如果你进入 ChatGPT， 你开始用模型的话，是3个小时可以用多少？可以用16次。3个小时可以用16次。你有没有常常用到一半，觉得用到兴头上了？我要继续做，比如说画图，一天可以画几次？各位，一天你可以画3次，一天可以画3次。4O 模型3个小时可以用16次。一天可以画3次图。如果你要多画呢，没有办法氪金。这个是它的规定。它是故意的，它要让你试用，觉得不错，所以你可能就愿意付费。这样了解吗？所以各位知道吗？那个4O 模型就是吉普力之乱的那一页，就那个晚上而已它一发表出来，是不是举世哗然？哇，太好用了！大家画到那个什么，整个主机不要的，还记得那一天吗？各位，光那1个小时，那一天光那一天，对，回答就是16次，大概是那个氛围。之前他有公布过一次我跟各位讲，所以各位3个小时16次
所以很多人进来就你好我好他好，就用3次了，了解吗？不要这样用，理解吗？不要这样用。所以进来的时候那16次你先省着用哦。超过的话是这样，刚才资讯组有讲对不对？你4欧如果用完了，他帮你锁起来，你可不可以继续跟他互动？可以。问题是什么？它会自动帮你切换成4欧 mini，4欧 mini 就没有所谓的多模态输入输出了，了解吗？好，对啊，各位，你看到吉普力之乱的那一页，你知道多夸张吗？ChatGPT 它一上市在2022年11月30号上市之后，它一个礼拜使用人口破100万，非常壮观的一个记录，一个礼拜。好，各位，那个前几天那个吉普力之乱出来的那一个晚上，光4欧模型一推出，大家发现不能画，纷纷氪金，那个晚上就多了100万。一个晚上哦，跟那个一个礼拜，你看他多会做生意他真的非常会做生意这个是闲聊了来，我们回来 Magic School， 各位你可以看到，这里你可以挑，这里你可以挑，你看最快、最聪明，还有思考。所以各位这里你可以挑，如果你是 Plus 这30天，你尽量用，好好用，了解吗？最快、最聪明、思考，它3种模式，我建议各位你用最快啦。如果是一般的内容，除非你有像说你出的这个内容，你出的这个教本，你出的这个互动的教案的内容是比较重，比如说数理啦、推理啦，这个数学、推理，或者是说你必须要有深度的思考，我建议往后选。我建议往后选，因为什么？因为它花的时间会比较多。最聪明思考那个模型花的时间会比较多。那一般呢，你就什么用最快就可以了，这样可以吗？好，这边是选模型，这是不一样的地方。ChatGPT 在左上角，其实 Magic School 我们上次上课你还记得吗？这个东西在左上角，现在放到这里来。第二个它也有什么？各位搜寻功能有没有？这个叫 Search GPT。这个叫网络搜寻。网络搜寻，它也有网络搜寻哦。好，那各位，这个叫Search GPT，对不对？我们一边讲，我们一边科普，好不好？我问各位，你如果一般在这里我没有按搜寻，你在 ChatGPT， 你打那个即时资料，请他去做回答。ChatGPT， 我问你哦，他会帮你搜寻网页吗？会不会？一开始的时候，你一进 ChatGPT， 比如说你问他，请问一下，今天台北、今天台中天气如何？他会不会回答你？各位会不会？会不会？我没有按搜寻哦，我这样问他问题，他会不会回答你？各位，你觉得会的话打 Y， 不会的话打 N， 他会不会回答你？对，我们一边做一边科普，好不好？对，这边都可以交流啦，这样会比较有趣。各位可以思考一下我这边要跟各位讲，好，那我来公布答案，各位会，会，我即使不按搜寻哦，我直接问问题，他会帮我连上网际网络之后做搜寻。那那这个搜寻按钮要干嘛？各位，那这个搜寻按钮要干嘛？这个搜寻按钮要干嘛？好，各位，你会区隔吗？我先这样讲，如果你问即时问题在 ChatGPT 这边他会给你回答，但是其实这是有条件的有条件的。我先说条件，第一，你的4欧模型的这个用量还没用完。我刚才讲不是说所谓的3小时16次吗？有没有？就是你的额度还没有用完，因为有所谓的4欧是欧米的意思啊，就全端就是多模态的输入输出，它的基本能力就是连上网际网络。所以当你有4欧模型的时候，它是可以帮你直接连上网际网络的，了解吗？超过呢？超过你就怕我就会怕他胡说八道了，了不了解？就是他找不到资料，他用他既有模型来跟你做回答，了解吗？好，那为什么要按这颗按钮？各位，为什么？我按这颗按钮跟没有按这颗按钮差在哪里？我要说明了，各位老师们，你仔细听差在哪里？你按这颗按钮跟没有按，这叫Search GPT 嘛？
如果你没有按，你问一个问题，他第一件事情会去审视我原来的资料库里面，我的知识库里面，我有训练过吗？我有没有读过？我有没有这个所谓的 reading， 把它变成我的资料的内容？有没有？如果有，我会直接用我的资料库内容回答你。你如果没有按搜寻的话，它会直接用你的知识库里面的内容回答你。如果你有按，它不会去管它的知识内容，而是去网络上搜寻相关的资源，整理给你。这样了解它的差异了吗？各位，这样理解了吗？你有按搜寻差在哪里？你问一个问题，他不会先去找他的资料库里面有没有，他会去网络整理资料，然后把这个资料的结果整理给你。所以这里你就要看你的使用的什么目的是什么，这样理解吗？这样理解吗？所以你有没有按搜寻重不重要？很重要。所以你要先审视说，这个资料它原来有没有，或者你有没有让它原来的资料，还是你要最新的，就是请他去网络做收集，收集完了，分析好了，把结果跟我讲。各位，所以这两个有没有差异？这样了解吗？如果查米刚才说明，你觉得你理解了原来差在这里聊天室给我一个大拇指，好不好？好，对，这个就差在这里，所以各位，它也有搜寻网络也有网络搜寻。那我这里再分享一个小的 tip 各位，我跟你讲这个搜寻功能，你无论有没有4O都可以用，你知道吗？我小声的讲，即使你没有注册，你没有登录，就是在那个没有登录的界面上搜寻，可不可以用？可以用，它是唯一可以用的。其他的像推理你在那个没有登录的状态之下，可不可以用？各位你看这个是没有登录的，可不可以用？可以用可以用，只有它可以用。有没有看到？其他都要你登录，有看到吗？不要说那个语音，他有给你看，那个也不能用。这样了解吗？对，我们就是一边讲一边科普，好不好？我们一边分享好，讲那么多，我们回来我们的 Rena 到这里可以啦我们继续。各位它还有什么不一样？它还有一个不一样，各位，它这里可以加档案。你想说 ChatGPT 也可以当然也可以，问题它有使用限制各位，你16次之后你还可以加档吗？不可以这里的话单一档案它的上限是75000字，各位注意一下，以 Rena 来讲，单一档案的上限是75000字这个字是 token 它的算法可能就是跟实际的字数还要多一点还要多很多啦至少多20%吧好各位这边的话，它可以上传的话，就是你可以上传文件DOC PPT 对不对？很方便你也可以连接你的 Google 硬碟或者是 OneDrive 把资源都整合进来甚至你可以给它什么？各位，如果这边为什么要有一个网站，你知道吗？对，我原来也不知道，我后来测才发现。各位，如果你用提示词跟他讲，我给你一个网址，有没有？是不是很多人会这样做？我给你一个网址，请你帮我把网址里面的资料，读取回来之后，给我一个摘要。各位，如果你这样写，他往往不会理你，即使你有按网络搜寻，都不会理你就是不会那么精准，了解吗？可是如果你真的用网站的方法把网址给他，他会视那个网站的来源，爬完虫之后，资料读回来变成他的知识库，这个是最稳定的方法。这样听得懂吗？各位，这个是 ChatGPT 没有的这 ChatGPT 没有的，了解吗？这个是 Magic School 特别有的，因为我们很难控管那个他到底有没有去读网站资料，对不对？你真的很难控管如果比如说啦，我就是就某一个科学的部落格，或者是某一个英语教学的部落格，或者是某一篇新闻不管是这个在地新闻，或者是网络上的新闻，我希望借由这个网站的内容来当做我的知识库，我要变成一个教材，
你这里如果直接跟他贴网址，然后告诉他要去那边做阅读，因为你用网络搜寻，他不是只有读那个网站，他还读很多其他的网站。进来混在一起分享给你，他是好心，但是怎么样就破坏了你的设计原则，这样了解吗？所以这个地方你可以怎么样用网站会比较稳定，这样 OK 吗？这个是跟 ChatGPT 不一样的地方。还有一个地方不一样来，各位老师，你看一下右下角右边有没有看到有个麦克风？这个地方跟 ChatGPT 不同，它这里是听写啦，这个是语音模式啦它这里就是单纯的听写。这个按钮其实蛮重要的，我分析给各位老师听。因为如果你用的是平板电脑，有时候输入真的学生实在越来越不会输入了，对不对？所以用讲的会比较快。那有这个按钮会帮助他们跟机器人互动，这样了解吗？就是它就是它。好，来，好，最后各位，我要跟你分享的是它还有什么地方不一样？剩下一个叫操作，有看到吗？它剩下一个叫操作，这个地方有一个大大的不一样。我先说因为一般来讲，我们跟语言模型互动，就是你要学提示词工程嘛，你要知道怎么下提示词嘛，对不对？好再来呢，如果你是跟文本互动，你又要想半天，说我到底要怎么跟他讲话？所以它这里提供给你一个功能，有看到吗？它给你一系列的功能，快速的跟你的文件、跟你的资料、跟你的知识库、跟你的档案做互动。例如，它这里帮你做好，其实这几个功能其实都蛮好理解。第一个叫翻译，对不对？某一个语言翻译成某一个语言，你是不是直接下它就会做这件事？这个叫翻译。这个问题最小。可是其他你可能问题就很多。例如像总结，什么叫句子段落项目符号？什么叫句子段落项目符号？看起来就蛮诡异了，对不对？再来是长度，什么叫较长较短？什么叫问题？这几个甚至还有自定义，有看到吗？甚至还有自定义。来，那各位，我们等一下就是要给各位一个范例我们利用操作的方法，快速的跟你提供的文本，形成怎么样？比如说是一个教案，或者是一个教学的配件，甚至是你教学的内容。我们将要用这个机器人带各位做这件事情。带各位做这件事情。好，那在课程要准备开始之前，我们要开始实作喽。各位老师，我刚才讲到这里，如果都 OK 的话聊天室给我一个+5，好不好？+5。好，如果都 OK 的话，聊天室给我一个+5哦，很好，谢谢。好，来，那请各位学员注意一下接下来的话我们就需要有一个文本来跟我们的资料做互动。我这里先引导各位去下载刚好要给各位休息一下我们刚好给各位休息一下，我等一下先做一个引导。来，请各位学员帮我到我们这里的这个第2页，这里有一个分享资料夹，不急，我直接把这个资料夹贴在聊天室。请各位帮我把它点开，我直接贴在聊天室无论是我们在会议室的，或者是在 YouTube 上的因为我们 YouTube 有直接有开一个直播画面有一个直播画面，我们两边都有，我都把这个资料夹打开这里面资料很多这里面资料很多，请各位帮我到下面，你帮我找一下。我们用一个自然课本里面这个基本测量，这应该是数学啦。各位帮我下载这个课本好不好？下载到各位的本机，这样下载就好了。帮我下载到你的本机我们等一下就用这个 PDF 来跟我们的文本做互动跟我们的文本做互动。好，请各位帮我完成到这个地方来。那
这个地方，我们现在大概10点左右，我们给各位休息一下，我们等一下回来哦。好，我们等一下回来，来，请各位，我画面会倒数哈，我们给各位休息一下。那老师们还没有，还没有喝茶的哈，还没有这个喝咖啡的，准备一下，好啊，还没有吃早餐，准备一下，我们等一下回来哦。画面倒数。好，来，各位老师，我们回到教室喽。回到教室的话，聊天室给我一个大拇指，让我知道你回来了，好不好？来，谢谢大家哈。回到教室的老师们，麻烦聊天室给我一个大拇指哦，让我知道你回来了。哦，我们如果是在 YouTube 上的话，给我个心好了，不然来个超级感谢也可以。好，来，那各位老师哈，那我们就回到我们刚才的 Magic School 哦哈。我们刚才已经下了一个文本了，对不对？也就是各位你手上可能有的教材哦，可能有的教材。好啊，现在的话，那这个教材的话要怎么使用？哈，为什么要下载教材？各位，如果你要做一个这个，如果你要开发一个，比如说你要学习的这个教案，或者是你要开发一个课程，好，如果你这个课程，比如说我想要做是某一个范围的这个，不管是哪一个这个语言啊，比如说我要学什么语言，哪一本课本，应该说我给他这个内容的话，我想说我想要发想一个课程的内容，如果你都用讲的，你都用提示词的，你没有给他任何的背景资料，你直接下在这个所谓的比如说无论是 Rena 啦，或者是聊天机器人的身上哦，它的内容的话，它怎么去生？他知道你的范围吗？他知道你想要讲的重点吗？他知道你想要做怎么样的配档吗？可能都要靠他去想。他可能不知道，所以他会自由发挥。那自由发挥的结果，他从他本身的资料库里面去截取，或者是到网络上去做搜寻。那整理给你的资料，可能怎么样？刚刚好是你要的。有大部分的机会刚好就是你不要的，你很难控管他的什么，他所帮你准备的教案、教材的范围跟它的内容。那最好的方法是什么？各位，最好的方法就是你要给他参考，甚至你就是给他你的基本的教学文本，那就是课本。这样是不是最方便？这样很方便哦。为什么？因为你直接给他课本，他就知道哦，你要教这个范围哦，教的内容是什么，教的这个什么怎么配档啊，里面的重点又是哪些？为什么？因为他有你的课本，所以各位未来你在做类似的事情的时候，你给他的参考一定要有根据，有凭有据哦，有范围有内容最好，由他来再做衍生，你比较不会走中，对不对？所以这个是给各位一个建议，例如我要升教案，我可能有其他的参考教案，我可能有其他的参考资料，你不要怎么样，就叫他自由发挥，你只有给他主题，他就怎么样随便乱找，也不是随便乱找，他就什么，有目的的去找。问题是这个找的，他也不知道你要教哪个层次的人，对不对？他也不知道你的学生的程度到哪里，是几年级他们是读什么文组还是理组，他都不知道。所以他就怎么样？根据你的问题，这个处心积虑的，这个废寝忘食的帮你都整理好，问题不见得是你要的，所以最好给他一个文本，这个是最好的。那我相信各位老师，你手上有文本例如啦，你手上有这种 PDF 啦，课本对不对？你很方便的。你很方便拿到，我跟各位讲，我很不方便拿到。我不知道各位，如果说你有课本的话的 PDF，可不可以提供给我因为我手上都没有这个资料所以说怎么样，我在跟出版社要或者说跟这个网络上有一些老师有做分享如果有这个课本的话，对我来讲，我们做这个范例就比较简单了那基本上如果你有那个是最方便的，了解吗？我这里就用怎么样？就用一点资料给各位来，请各位你直接点击，你上传你的 PDF。然后我们刚才不是有课本基本测量吗？有看过吗？这个基本测量的内容就是什么？
应该是自然或数学的内容，对不对？它是这个课本，它里面跟你讲的重要的这个基本测量的范围，它是长度、这个体积、质量、密度的测量，有没有？它这整个课本内容，它既然有文本了，它既然有参考了，它就不会乱走，了解吗？所以这个方法是非常推荐给各位的哈，就是你在下提示词的当下，你也要有一个基本的资料来源。你有课本，它就好办事，这样理解吗？所以请各位我们这里我就直接给他这个课本，好，让他去阅读，好不好？来，请各位老师，请你先帮我上传这个课本的内容。他会开始阅读哦。阅读的如果 OK 的话，聊天室哇，感谢我们老师愿意提供给我，太好了哦。帮我打一个+6，好不好？如果你已经读完，你会发现它读出几个字，对不对？然后会显示在这个地方，它还在转，就是还在读哦。好，完成的话帮我打一个+6。他如果读完的话，来，各位老师有看到吗？他在这边他读到246个字，你读的可能跟我读的会不一样啊。这个没有一个标准，他到底都从里面搜寻到什么内容哈？但是有一个结果没有继续转的哈，麻烦老师们聊天室给我一个+6，好不好？没有继续转的聊天室给我一个+6哦，好。有文字上限哦，来，老师有看到哈？这里它是不是有一个文字上限？75000字以内，75000字哈，那个 PDF 超大的，各位哦，所以它给你的额度其实基本上是很够的。那你只要在 Plus 这个范围内上传这个内容它应该都读得起来。OK， 那老师们，我给各位一个经验哦，你不是什么东西上它有时候会读怎么样？尤其最近我觉得它服务比较不稳定，尤其是大家如果都在同一个场域里面进行研习我自己常遇到会打架各位这边如果 OK 的话，就会像这样如果不 OK 呢？各位，它不是赌人品哦，不是赌人品哦。不 OK 重传一次，你多试几次，了解吗？反正怎么样，我现在有 Plus， 我不怕好，完成的话帮我来一个+6。对可能对，没错老师没有读到吗？现在我目前是有读到的，如果没有，你把它剪掉，你再上传一次，好不好？好各位老师注意，你上传完文本，你第一件事情要做什么？不是急着，就是说，请你帮我输出相关内容请你帮我做成教案。没有，不是，请各位注意我接下来要讲的第一句话，请各位注意，无论你是用这个 Magic School 或者是用 ChatGPT， 你把东西传给他，第一件事情你要理解，你要了解说他到底有没有读到，了解吗？你不要就是直接就开始使用了，这样子安全吗？你根本不知道他有没有读进去，对不对？所以你要做一个资讯的对标，各位，也就是说你要去理解，就是你要确认这个语言模型已经把我们的资料读进去了，这样了解不要说直接开始使用，因为你也不知道他有没有读进去。所以第一个叫做资讯的对标，你不要就是直接就使用，要做资讯的对标。如何对标？请他介绍一下各位，你看一下我的提示词，请介绍一下这份 PDF 的内容，有看到吗？我跟他讲，你可不可以读完之后先帮我介绍一下这份 PDF 的内容？来，提示词我贴给各位提示词我贴给各位，等我一下，不会来，各位，如果你有这个疑虑，你更需要做对标，了解吗？老师，你看，他说这份 PDF 最主要涵盖了基本测量的概念，有没有？特别是长度、体积、质量、密度的测量方法，以下是简要。第14页说了什么？第15页、16页、17页，一直到最后。这样看起来，其实他已经是怎么样？有理解我们这份文件的内容，这样了解吗？所以各位，请你先下这个提示词来，注意哦，这个叫资讯的对标，因为你会质疑说这样的字是总内容的字吗？
因为有些他视为他理解的内容，有些他会把它转译成字。大家的这个数量不会固定，不会固定的，会有点差距。有出现吗？这个是我要提供给各位的一个建议哦。无论你是用 Magic School， 你用的是其他的软体，或者是 ChatGPT， 对，老师，如果你有这个问题，你可能要重新怎么样？重新上传一次。建议你可以重整或开一个新主题，再重新把这个我们的这个文件怎么样？再丢一次，这样了解吗？基本上应该像我这个样子，就是他会解释，不会跟我一模一样，他有时候会帮你做条列式的。这里的话，他是跟我讲第14页、第15页，我的介绍方式是这样，这样了解吗？我们这个动作最主要就是说，我要理解你到底有没有读到资料。如果没有读到资料，来，我重做一次。你不要说硬做哦，他没有资料，你这样硬做，对你来讲，下面的输出品质，这个才是你要质疑的，了解吗？好，这是第一件事情。好，那我先跟各位讲，我讲几个功能。我讲几个功能。第一个，你看它输出的内容多好为什么？因为它下面有一排工具列，有看到吗？有一排工具列。我们先介绍第一个工具列如果你今天上的是英文课这里面产生的是英文的内容，那你希望说我可以听到他用讲的，那我们可不可以这样试试看，让他用讲的？各位你看这里有一个朗读，有看到吗？有一个朗读，来，我这里的话，等我一下我本来因为我怕你听不到音讯你听不到我的这个音讯，我看一下有没有办法分享得到。我可能听不到你可以帮我点一下朗读好不好？这份 PDF 文件的内容主要涵盖了基本测量的概念，特别是长度、体积、质量和密度的测量方法。以下是各页的简要介绍。各位你试试看，因为我的音讯你可能听不到，对不对？对，因为 YouTube 上面应该听得到YouTube 上面应该听得到。来，各位如果你是在我们聊天室的话，你可能听不到，没关系，你试试看他会帮你阅读这个文本阅读这个文本用读的朗读，而且它还有什么功能？它超棒的，来，各位，它比这个什么 ChatGPT 的大声朗读还好用。为什么？因为它可以怎么样？它可以暂停，你可以控制进度。比如说，我再继续读。第14页说明了度量在日常生活中的重要。暂停，这是它做得到的。甚至我从头读叫重播。这份 PDF 文件的内容主要涵盖了基本测量的概念，这个你都可以做得到这样了解吗？这个是它的重点。也就是说，各位老师，你可以借由这个方法怎么样？用听的这个很好。第二个，各位，如果我刚才讲的，是英文的文本的话，是英文的文本的话，有时候你讲太快了，这边还可以控制速度，有没有？它还可以控制速度可以慢一点。它可以重新。PDF 文件的内容主要涵盖了可以慢一点。如果是像英文的文本，我们中文我们听得清楚我们可以直接怎么样？可以加速，可以请他快速的把它读过。PDF 文件的内容主要涵盖了基本测量的概念，特别是长度、体积。这样了解吗？来，请各位老师，已经有老师有听到了，我们 YouTube 上面应该都听得到，对不对？好，那如果你有听到的话，聊天室给我一个+7这样会用吗？这是第一个我要跟各位讲的，它有朗读的功能。它有朗读的功能，我觉得这个超好用的。来，请各位帮我打一个+7。很好我们 YouTube 上面的伙伴们也可以帮我们打一个+7。好，谢谢大家好，第一个是这样，这个叫朗读功能。好，接下来各位
接下来我要给各位对，他既然已经读到文本了，我怎么开始去怎么样去把它的内容精华的拿出来？你看一下哦，如果你真的不是非常会下提示词的话，各位注意，我真的不太会下提示词的话，请你帮我跟着我一起来哈，在右边有个操作，这里的话，请你帮我用总结，怎么样的总结？来，各位一句话来帮我做总结，来，各位有看到吗？他跟你讲，这份 PDF 介绍了基本测量的概念，包含了长度、体积、质量、密度的测量方法。OK，这是一句话。这是一句话。你想说太短了，来，各位操作里面的总结，还有一个叫一段话，这是用一段话来做什么？做介绍。比较长，有看到吗？所以知道那个什么意思的吗？我们做总结，你可不可以用一句话告诉我这一篇文章的重点，对不对？有时候我们需要这样。那再来就是说不够，我可能要一段话。来，那如果这个都还不错，你想说，那你可不可以把里面的重点条列式的列给我？条列式的列给我，各位，这个就叫项目符号，这样看得懂了吗？各位，你看。他用条列式的跟你讲重点在哪里，这样 OK 吗？所以各位，什么叫做句子、段落跟项目符号？这样理解了吗？来，如果你也完成的话，聊天室给我一个+8。这个超方便的。来，有完成的话，聊天室给我一个+8哦。很好，很好哦。对，我们 YouTube 上跟我们现在的这个会议室里面，差异很小了。我现在 YouTube 的这个直播也很快它差不多差3秒而已。很好，各位，这样可以吗？+8哦，棒，对不对？好，来，那各位，你想哦，这个总结是这样哦，还有什么其他操作？各位，长度，例如啦，跟他讲说，那你可不可以再短？比如给我长一点的内容，有看到了吗？他把上面的内容做一个扩充，这叫较长。另外一个呢，较短，它会缩短为50%，有没有？所以各位，如果你的文本产出的时候，你有那个长度的这个想法，可是你又没有 idea，绞尽脑汁想不出来，你可以想说操作里面的较长或较短，它的提示词在这里啦。你当然可以自己打，你可以自己打可是怎么样？忽然想要用的时候，这边他有帮你准备，这样了解吗？这很重要哦。来，请各位帮我完成到这边较长跟较短，这样了解了吗？好，那各位接下来接下来为了啦，我们为了要让它的这个内容怎么样，可以再回来对标，因为据我自己的这个经验，他都会以他前一格左右的内容来当做他接下来要跟你谈论的焦点。问题这边都是总结啊，那我想说，那请他再重新介绍一下这份 PDF 的内容，我要他好好的再看过一次，可以吗？来比如说，请给我详细的说明。请给我这份 PDF。来，各位，我把这个提示词我先贴给各位。
我现在要做资讯对标啦，就是什么？我请他重新再读一次，好，好，读完了，对不对，各位？他真的把它好好读过一次哦。我现在要做这件事情，是因为因为我以前测过，因为我后面这边，比如说请他长一点啊、短一点啊，他会把他的资讯量怎么样越来越缩小，他这个就不像 ChatGPT 了所以呢就比较麻烦所以我这里就用这个方法让他做资讯的对标。好，完成之后，我现在要做什么？各位，我已经把这个内容都整理过了，也请他阅读过，我也确认说这个就是我的教学内容我有一个教学配件想要做，我可不可以请他帮我出题目？了解吗？我请他帮我出个题目好不好？来，各位，你看操作操作，这里有一个问题，有看到吗？各位，它分两个，一个叫多项选择，一个叫自由回答。多项选择跟自由回答，多项选择叫选择题，单选题自由回答叫简答题。我们这里用选择题好不好？请各位帮我选多项选择。哇，实在太棒了，有看到吗？他给我5个选择题，有没有？来，各位请帮我试试看请帮我试试看，在哪里？在这个地方请各位试试看他直接就帮你出题了，有看到吗？好再来，各位再来我5题不够，可不可以再帮我出5题你可以直接下提示词，请再给我5题选择题我要不同的题目有看到吗？他又帮我出了5题。来，各位，我把提示词给你。所以我现在有几题？各位，我现在有10题。我现在有10题。好，我想说，这些题目不错，怎么样？我要把它整理起来。我要把它整理起来。我要怎么做？来，各位，你看请将以上两的所有选择题的10题以上所有的选择题整理在一起，作为随堂测验。它已经有10题了，对不对？请将以上所有的选择题整理在一起，作为随堂测验。最后要给我标准答案以及解释，这样好吗？各位，像这个你可不可以自己整理？可以呀。你以前请 ChatGPT 帮你做，它是不是出好？你要抠起来，直接贴到别的地方去，再做整理，对不对？这里呢，这种事情叫谁做？叫 AI 做，了解吗？请将以上的选择题帮我整理在一起，作为随堂测验，最后要给我标准答案以及解释。各位，我们试试看好不好？超漂亮的，有看到吗？有没有觉得很厉害？如果觉得不错的话，聊天室给我一个大拇指啊！对，我们的 YouTube 上面给我一个爱心啊！哇，有没有很不错？他就升给你了来，各位试试看我给各位提示词好不好？然后给各位提示词请各位帮我试试看来，请各位帮我完成到这里。哇，这个方便了，对不对？
啊，所以啊，你看我们刚才的这个做法的话，就是直接帮他用 AI 来做整理。好啊，除此之外，各位我要讲进阶的功能哦，我要讲进阶的功能，请各位仔细听哦，请各位仔细听啊，重点在哪里哈？来，各位你看哦，我除了这样之外啊，我除了这样之外，我要做一件事情哦，各位，如果它的内容还是有需要调整的。那如果是 ChatGPT，你能够进去修改吗？各位，以前不行，现在可以了。它有一个功能叫 Canvas，这个是可以修改的。那问题没有那么直接，而且这个会用到4哦，你额度会用完。可是，在 Magic School 这里啊，各位老师注意，你可以直接这里可以在下面有看到有一个功能叫编辑吗？有没有看到一个功能叫编辑？你直接帮我把它点下去。它是直接变成一个范围可以让你做编辑的，超棒的。例如啦，我这个叫什么随堂测验我想说标题我要改一下，基本测量的什么？基本测量的学习啊，基本测量的这个秘密啊，你可以给随堂测验比如说这个叫基本测量，你可以改好的测验的课的学习好了，好啊，各位。下面不是多选题，是单选题，所以我这里写单选题，我就把我不要的内容怎么样做调整做调整然后这里的话什么，这个叫做答案标准答案就好了，我给他一个这个内容叫标准答案，这样可以吗？你可以做编辑哦，你可以做编辑哦。编辑完毕，各位储存起来，这样可以吗？所以你看哦，各位，它就因为你编辑有没有，是不是就不一样了？你不用等它，你可以直接编辑，这样了解吗？你可以直接编辑哦，那超方便的。而且各位，如果你编辑想说，哇，老师好像编错了，我可不可以回上一步？可以，各位有看到这里有一个1跟2吗？你有2个版本，你可以回上一个版本，这是原来的版本，这样可以吗？再继续编辑。如果没有，我刚才那个我已经可以接受了，所以它有一个编辑功能，这超棒的这超棒的。我们以往就是什么，那个出来的问题，我只能到别的地方去整理了，我也不能从这里再做出发，对不对？比如说 ChatGPT，但是 Magic School 可以，你可以直接在上面做编辑，这样了解吗？哇，这个超方便，对不对？好，各位这边如果有完成的话，聊天室给我一个+9，哇，已经到+9了。你可以把它调整成你要的样子。你可以把它调整成你要的样子。完成的话，聊天室给我一个+9。OK， 谢谢大家好，来可怕的事情来了，各位，你已经+9了，对不对？我想说，这老师这个我已经可以用了，我要怎么用？我要怎么用？很多人怎么样？老师很简单啊，复制一下，对不对？我去别的地方贴，这样 OK 吗？当然 OK，没错，这是一个基本的用法。我可以用编辑，我到 Word 嘛，对不对？我到 Google Doc 嘛，我到其他的编辑器我去做编辑，可不可以？可以可以。问题是什么？问题是不方便。我跟各位讲，它有一个超方便的这里你必须要是 Plus 才能用哦。对，来看一下，它有个导出，有看到没有？除了可以输出到 Google 文件之外，你也可以输出到什么 Microsoft 的 Word。我们试试看好不好？各位有看到了吗？它分成导出有2种一种是完整对话，就从头到尾啦，有没有？我们不需要，我只要怎么样？我只要这个，我只要这一个，就是这一页，就是这个段落，请各位帮我做一个导出动作。好，各位，我导出了看一下右上角，
已经下载完毕了，在这里我编一次给各位看哈，请各位你看，我把它导出，我用 Word 把它打开，各位有没有超棒的？有没有啊？这个是什么？这是教师卷，对不对？我可以改答案啊，前面我可以编辑，这可以出考卷。啊，在 Word 里面，各位，我问大家，你到 Word，你的编辑弹性是不是变大？编辑技巧更多，你甚至可以列印，有没有？哦，而且你看，我就做一个简单编辑嘛，然后我选起来，我可以换字型啊，比如说我换成标楷体，对不对？哦啊，太长了，对不对？哎，我把它的段落，因为我会调啊，对不对？哦，我们可以到段落来，我跟他讲说，哦，这个行号哦，我们的这个内容呢，我要把它变单行的行距，可不可以呢？哦，按确定，有啊，所以各位，你看我的标准答案就到下一页了，对不对？哦，啊，这里的话我就可以做成这个是前面这个是我的一般的页面，我做正反两页的列印，对不对啊？最后有一个教师对答案的，我们来对答案哦。我跟各位讲哦，答案第一个是什么，第二个是什么，我还可以怎么样用这个文本来做答案的校对。我来，请各位老师们帮我完成到这边好不好？这样有没有很棒？哦，你觉得不错的话，聊天室给我一个星星或大拇指啊，这样可以吗？哦。哦，给我一个星星或大拇指哦，好用哦。哇，这个直接绘出成 Word 哦，直接绘出成 Word。来，如果是 Plus 的部分，如果老师是第一次申请，好，第一次申请会有30天的 Plus 啊。如果已经超过时间，这个就要看你的资料重不重要哈，重不重要啊？如果我就是要再学习一次，各位，你到这个地方设定个人资料设定，你把它删掉。目前的账号你把它删掉，重新再注册一次，你就可以升级到 Plus 了。这样了解吗？好，好，各位，我再回到我们刚才的这个内容，有看到哈？哇，这个太棒了，我们是不是就已经有这个内容了哈？好，我现在有测验哦，哈，我现在有测验了哈。好，那我要进一步的，我要做一些教学配件了。我要根据我现在的教学内容来做教学配件。教学配件可以有什么？例如，我想要做成简报，我想要做成，比如说心智图，哦，这些内容的话，可以由这边来做衍生吗？可以，各位，这边弹性更大。所以我说哈，聊天机器人其实好好学，你可以取代很多魔法工具。原因就是这样，因为它没有限制，弹性最大。问题是，如果你不是很熟，你在用的时候，你会觉得绑手绑脚，还不如用魔法工具导。对不对？所以各位，这个就看你的需求。那我们这里就是要出题，我这里就是想说，我可不可以再进一步的，我做这个，我想要把它做整理。好、各位你看一下哦，这里的话我们就是这样哦，比如说，请将，好、你看我要做成，比如说我先做心智图，无论什么样的一个内容，你都要有一个结构啦。所以我这里哈、请将这份 PDF 你要说好。你不要说用上面的资料，可能他还不知道什么资料哈，请将这份PDF 的内容来给我内容及资料，好，进行格式的整理，好，来的重点内容进行格式的整理，好，来等一下。来，我把提示词再整理一次哦，请将 PDF 的内容用 Markdown 的格式进行整理。好，来，重点内容比较好，对不对？进行
Markdown 的整理要有 H2、H2，各位 H1、H2 是什么意思？就是标题1、标题2以及项目符号的条列式的内容。好啊，最后帮我放在区块里面，方便我复制。这样了解我意思吗？好，各位 Markdown 还记得吗？我们之前上一节课我们就有提过了，对不对？好，那如果你对 Markdown 有这个希望说，像这种格式就是有一个类文字的标签，哦，它就是一个类文字的标签。哦，现在目前它里面是没有办法有图片的，好，很抱歉。那这个地方可能就是你要试试看，好，好，来，请各位继续哦，哈，你看哦，我的跑去哪里了？这里啦，哈，请将这个 PDF 的重点内容用 Markdown 格式进行整理，要有 H1、H2，就是标1、标2以及项目符号的条列式内容。放在区块中，方便我复制。为什么要画成 Markdown 格式？各位，因为有 Markdown 格式，你实在有太多的工具可以转换了。哦，你可以转换成其他的教学配件。好，来各位，我们试一次好不好？请各位送出，我把提示词我先送出。哦，各位有看到了吗？哇，啊，这个是不是可以当成我的什么？这是不是可以当成我的那个什么教学的那个什么？哎，一个结构，对不对？来，各位，我把这个提示词我贴给各位，我贴在这个聊天室哦，哈。来，我把这个提示词我贴在聊天室啊，各位，你看它是不是有这种 Markdown 的语法？因为井字号有没有看到？好啊，第二层，好啊，里面是条列式，好，第井字号有没有？这样可以吗？好啊，当然你要编辑可不可以？可以，你可以进来编辑。哦，不过我看不到，因为它是放在区块里了。来，各位 OK 了吗？哦，如果 OK 的话，各位好，我们来画心智图。好，那这个心智图可妙了，各位来看一下我们讲义。我这里有提供一个工具，在我们的第12页，这里有一个网站叫 markmap.js，这里你把它打开，我把网址我贴在聊天室哦，哈，我把网址我贴在聊天室，哦，请各位帮我把它打开，哦，请各位帮我把它打开，好啊，打开之后啊怎么用？这里有一个 try it out，有没有看到？哦，左边是原始码，右边就是它的心智图。啊，你这个原始码，你有没有看起来非常眼熟？是不是跟这个很像？有没有？那所以各位老师，您就是可以这样，从头一直复制到这里为止。啊，你用 Ctrl+C 把它复制起来，这样复制起来。哦，各位，如果你出现的是有这种符号的，各位是不是都是有这种符号？哦，如果不是的话，你等一下再跟我讲，好不好？来，如果你都是这种符号的，啊，你把它复制起来，然后请各位看一下，我回到这里哦，你把左边这一区全选，Ctrl+A 全选，Delete 掉，你给它刚才的内容，有看到了吗？它的心智图就画出来了，有看到没有？各位超棒的，来左边贴过来，右边就有了，这样可以吗？来，完成的老师，我们再回到+1哦，哈，完成老师给我一个+1，请各位试试看哦。你看，我们就直接就形成了一个心智图。
好，完成的话，聊天室给我一个+1，因为我们刚刚已经加过9了。好，好啊。除此之外，各位这边还可以download，有看到吗？这里，哦，你想说老师我这样用不方便呢？很好，可是不方便怎么办？各位，你可以把它download，好，我把它存起来。好，各位，你如果去报告的时候，只要带这个网页档，啊，这个网页档可以用浏览器开。你看哦，我把它开起来，各位，哦，它就冒出来了，而且它是动的哦，你可以这样缩放，有没有？哇，这个超方便的，哇，这个超方便的，有没有？来，各位，你看我放大一点哦。我今天去报告哈，比如我今天教学，我都没有带课本了。然后我们今天要做的是基本测量的学习。第一个是测量的重要性哈。来啊，在生活中的应用有哪些呢？你看有没有？在科学探究中，测量的关键角色有哪些？对不对？好啊，主要的长度关系，来有看到吗？好啊，单位的转换关系，哇，有，好，PPT 对不对？好，我们等一下讲。哎，大家马上有这个所谓的敏感度。各位到这里的话，你有输出成这个 Markdown 的话，聊天室给我一个+2，好不好？有没有很棒？哇，这个就是我们要的，对不对？哦，来完成到这里的话，聊天室给我一个+2哦。这个真的是超棒的。好啊，这边 OK 的话，各位，我再做一个，哎，但是哈，哎，你有想说啊，老师啊，这个心视图我可以放到 PowerPoint 里面去吗？哦，我可以直接把这个心视图放到 PowerPoint 里面去吗？哎，可以。哦，各位，在这个地方，请你帮我哈，回到刚才的 Map 来，这里有个 Download as SVG。SVG 是一个什么？一个程式码所做的图像，哈，然后我把它做一个存档。各位有看到这个 SVG 吗？当然啦，这个 SVG 这种档案你也可以用浏览器开。各位，你也可以用浏览器开，有看到吗？这个就是一个 SVG 档，好，你当然也可以用浏览器开，没有问题。好啊，各位，如果你的 PowerPoint 是比较新版的，例如我记得是2021以上最好，好，2021以上最好，好啊，2019、2016以上你就要试试看，有时候没有办法那么漂亮哈，我试试看好了，我把我的 PowerPoint 打开，各位，我开一个空白简报。然后把这个空白简报的版面我变成空白，就是没有任何东西。我把刚才的图片按插入，我去寻找刚才下载的地方，就是这个 MarkMap 的 SVG。哇，对，就是字形没办法显示，这是比较可惜的啦。没有关系，我们等一下再用别的软体来做。好，请各位完成到这个地方，这样可以吗？好，各位，既然都已经有心智图了，我们来产生简报好吗？好啊，各位，我给各位另外一个提示词，好不好？给各位另外一个提示词哦。啊，这个提示词的话，是我真的要做简报的，好，我真的要做简报的。来，请各位看哦。那这个提示词要怎么做哈？请你帮我放到这里来。好，好，各位，这里的话，我顺便教各位一个功能，好不好？哎，刚好哦。对，Notion 可以出现，没错，来，各位，请各位看哦，我这里的话，我这里的话有一个操作，这里有一个叫自定义，有看过吗？哦，
好啊，这个自定义有很多，例如你可以做，它这里就是它已经下好的提示词，你只要一点，比如说有一些提示词你很常用，你就把它建立在这里。例如这个差异化，好，你做一点有没有？哎，根据这上面的输出给我一点建议一遍，什么东西哈，为什么东西进行区分？好，各位这是一种啊，你也可以怎么样？这叫重写，有没有？这个点点点的地方就是要让你放变数啦。好啊，各位，我觉得这个什么问题也不错哦，给我3个关于什么的问题。这个所谓的自定义就是什么？你可能常会操作的一些什么，一些你准备要做的这个提示词啊、比如说这个问题有没有？好啊，各位，这里有一个很好用的，叫做资源，因为你是课程的内容，它会审视你的课程内容，来帮你建立学习单，这个叫资源。各位很好用哦，你把它点击，好啊，你想说什么叫工作表跟资源？这个就是学习单，你把它送出，好，有看到吗？好，是不错哦，这个叫学习单，哎，来，各位要我再操作一次吗？在哪个地方？哦，在这里，好啊，这里有一个自定义资源的，哦，这一句提示词就是让你下这个学习单，在这个地方，它会自动跑出来，在上面的课程中建立详细建立所有的工作表跟资源，这个叫学习单，这样了解吗？哦，好啊，各位，我这里要特别讲的是说，哈，接下来我要做的这个事情是不是只有学习单哈？我想要把上面整理成这个简报啊，简报。那简报有一句提示词，我先给各位看一下它的结构，就是我想要请你根据上面的什么内容及资料，用什么主题，比如说测量的学习，生成几页的简报。我不用点点点，我用大括号哦。在简报中要有主题 H1，好啊，其余各页要包含每个大纲的标题，有没有？还有子标题的详细说明，最后要有感谢页，因为它是简报，了解吗？好，那我想说这个我会很常用，对不对？我只要换变数，我就可以生成学习单，或者是我可以生成简报，对不对？所以这里哈，我把这边讲完，我们再给各位休息好吗？好，请你帮我到操作，这里有一个自定义，好，有没有看到这里有一个叫做新增？你不是只能用它的，你可以自己做哦，新增。然后我们这里叫做什么？比如说简报生成，这个叫简报生成。那你把刚才的提示词贴上来，好，按储存，有看到吗？哎，未来你要用，它就会直接怎么样？可以用选的，了解吗？哦，未来你要用，你就可以用选的，它就会帮你生成。好，来啊，我先给各位这个提示词的结构好不好？需要吗？有需要给我一个 Y 哦，有没有需要？有需要给我一个 Y 哦。哦，有啦吼，对，来，我贴给你喽，我要贴给你了，来，请各位，好、请你帮我到操作自定义新增，在这里，比如说你叫简报生成，把刚才的提示词放在这里，按储存就可以了。好，按储存就可以了。好，啊，那这个好不好用？我用一次给各位看，你看哦，请根据上方 PDF，刚才是不是那个课本的内容及资料，用主题叫什么？比如说叫测量的学习，对不对？测量的学习，哦，生成，比如说8页的简报内容，哦，或6页的简报内容，哦，在简报的内容要有主题，H1 为首页，其余各页要包含大纲标题，有没有 H2 以及子标题的详细说明，最后要有感谢页。好，各位到这里，这样可以吗？哦，好，
然后你按一个送出。来，请各位看哦，他就开始帮你做这个内容了。这个也太漂亮了吧！哦，他帮我把它整理成 Markdown， 看到吗？他帮我整理成 Markdown 了哦。好，请各位帮我练习到这边。完成的学员聊天室，等一下我们下课哦。我们先给各位下课一下。你如果有完成聊天室，给我一个+3，好吗？你如果有完成的话，聊天室给我一个+3。那我们这里先休息一下，我们下一节课再回来。下一节课的内容更多我们下一节课再回来。来，请各位先休息一下。来，我们回到教室喽。回到教室的老师，聊天室给我一个大拇指或者是一个爱心，好，让我知道一下。谢谢谢谢大家。好，来各位，这里的话我们就如果你有上过我就帮各位复习如果没有上过的你就又多学一招你想说以前有 Markdown 对不对我为什么要这样写？各位，这个已经是一个这个 Markdown 内容对不对？那我是不是可以把它变成简报？各位，你要学一套还是2套？你想要学一套简报软体还是2套？用 Markdown 来生成。你想要学一套还是2套？如果是一套打1，如果2套想2，打2。你们都很贪心好，大家都很贪心如果这个看你们是要学几套一套还是2套？好，我们先从没有3，对我也没办法生3出来了。好，各位学员，我先这样讲好了。以这个内容来讲我们把它生成这个 Markdown 那这里的话，你就可以让它变成你的讲义的，对不起，不是讲义，是你的简报内容。那我们先用第一套第一套是大家耳熟能详的 Gamma 那 Gamma 要怎么用 Markdown 来生成很简单，来，请各位帮我打开你的 Gamma 好不好？那 Gamma 的话，来，各位。如果你已经有申请的话，你就直接进入这个网址。如果没有，没关系，你都可以点我现在给你的这个网址我现在给你一个网址，你可以帮我把它点开点开。那没有注册你注册，有注册的话你就直接登录没有注册的话，你这样子可以多200点，200点你在 Gamma 里面你可以多做几份？5份简报，各位，你可以多做5份简报。你用这个，因为上面有我的注册码，那我们2个都可以怎么样？多一点点数你的话就可以多200点，5份简报，5份简报。所以你直接就说，那老师我不要，我用自己的这个来申请，没问题。你用自己的申请，你会少200点而已来，请各位试试看先帮我做一个登录动作好，那我也做一个登录了。那我用 Google 就进来了。好，各位，这一个细部的内容我先不要讲，我们从新建开始。好，请各位学员帮我到这个地方。如果已经进来的话，你已经注册完或者已经登录完的聊天室给我一个+3。今天的讲义是不是？然后请那个小编帮忙一下。已经登录的话，已经进来的话，聊天室给我一个+3哦。到这里，到这里。好，没有问题的话，来各位，请你不要用中间。他写的热门，我当然知道，因为很方便。问题是那个内容不是你的，是 AI 帮你生的。
好，我们不是，我们要左边这个，请你到贴上文字，到这里来可以吗？好，那回到刚才这个 Magic School 这里有这个程式码的，你把它复制起来到这里为止，按 Ctrl C， 你把它复制起来，好，好，回到 Gammas 这里，你把它贴上，各位有看到吗？诶，它怎么变得有格式了？有没有？原来是这个 Markdown 的文字，有没有？好，啊，你把它贴到 Gammas 这里来，你有发现？诶，有格式，有没有？好，啊，如果这边 OK 的话，麻烦你下面帮我按一个继续。各位，你有发现吗？它已经自动的帮我们切割成9片卡片了，有没有？我的啦，哈，我的已经被切割成9个卡片了，有看到吗？好，各位，如果你想要分页，就是在2个段落之间打一个减减减，有没有看到？它就会自动帮你分页，这样了解吗？哦，它会自动帮你分页哦，你就打减号减号减号，在自由格式这里。好啊，你当然可以用主卡片哦，主卡片的话也可以啊哦。好啊，到这里如果 OK 的话，左边哦，请你帮我怎么样？对，选择一下，例如我内容要进行一些调整，或者我不要调整，请你帮我保留原始的内容。好，那我们用一些生成好了，让它再进行一些 AI 的调整。我基本的文本就是这些方向，然后请你再帮我做一点调整，然后里面的文字量我可能要详细一点，因为它里面的字还蛮多的。好，好啊，比如说这是国中2年级，来，国中2年级。好，然后语气，教育性的、清晰的、结构化的，输出语言繁体中文。好，如果都没有问题的话，麻烦按一个继续。你看一次40点哦。啊，各位，你刚才如果有用那个账号注册，有一个基本点数，再加200点啊，所以你可以再多做5份简报。好，来，请你帮我按一个继续。接着你就可以选择你喜欢的版型，你在右边找一个你喜欢的版型。哦，我们选一个喜欢的版型，这样看起来，看起来很厉害的感觉，对不对？哦，请各位帮我选你觉得看起来喜欢的版型，好吗？让我找一个。好啊，如果都 OK 的话，这里就可以按下最后的生成了。来，请各位看哦，嘿，眼睛不要眨哈，各位你可以看看你自己简报的生成哦。好，让它跑，你看，哇，它每一页都讲的非常的多。来，请各位帮我试试看。哇，这也太绚丽了吧！觉得不错的话，聊天室给我一个大拇指或一个爱心哦。来，要请各位试试看，你看，哇，太棒了，对不对？
哇，各位，我的作品已经完成了，你可以展示看看。来，右上角，然后下一页有没有？哇，下一页，下一页，哇，是不是很棒？这样就完成了哦。来，各位，真的很不错哈、哦。你可以按一个来右上角，请你帮我按一个分享哦。那这里的分享的话，我们先用网页的分享哈、哦，你可以复制这个连接。好，那现在目前我看一下哦，这个目前是分享的话，这是任何持有连接的人都可以看到你的结果哈、哦。来，如果各位，如果你练习一下好不好？把你的作品贴在聊天室好吗？哦哦，你可以把你的作品贴在聊天室哦。哦，各位在 YouTube 上面的伙伴也可以哦，哈，把你的作品贴在聊天室哦。哇，你看我们刚才老师做的是不是很不错？对不对？哇，这好专业哦。所以各位善用工具是不是可以让你的这个简报更加的这个可观哈、哦？好啊，当然这种的话，你如果说我刚才看到有伙伴说，那可不可以把它放到这个 Canva 里面去？是可以的。来，那 Canva 里面可以再做进阶的编辑啊，不过你需要它的原始文本，对不对？来，各位，不只是 Canva，你也可以放到 PowerPoint 里面去哈、哦。请你到右上角，这里有一个分享，对不对？然后除了刚才的直接分享连接之外，这里有一个汇出，有看到吗？它是不是有很多不一样的这个功能，对不对？比如说把它汇出成 PowerPoint，哦，你就可以借由这个 PowerPoint 的汇出，来各位，那我点它，你看，哎，我存成一个 PowerPoint，好，那你就可以用它点开，那你可以用你本机上面的资源来进行相关的编辑。那 PowerPoint 可以的话，Canva 是不是也可以呢？比如说我的素材可以置换哦，内容啊、字形啊，或者说有一些变化、转景啊、特效啊，你还可以再加，是不是很想来？如果真的觉得不错，来给我一个大拇指啊！哦，给我一个大拇指，给我一个爱心，很不错哦。这个就是 PowerPoint 的整合了哈、哦。哇，我们剩半小时呢。那个另外一套我们留下是好吗？我要教各位做机器人，要吗？哦，我们上次有讲那个 Magic School 的这个所谓的魔法工具，对不对？好、
那我这次再把重点，我要教各位做魔法工具里面的聊天，它的这个自制机器人，这样可以吗？好不好？来，那请各位学员哈，请各位学员，这个地方的话有没有？我们刚才做了一个完整的练习，哈，我们刚才做了一个完整的练习，那也就是把这个资源的话，我跟各位讲了所有操作里面的重要动作，有没有？好啊，配合我们的提示词，配合我们的功能，好啊，各位最后，比如说这个东西很重要，你未来还会用到，我建议各位这个地方有一个更多，那请你帮我把它保存起来，好啊，比如说你跟它保存，比如说这个是简报，哦，什么简报你可以啊，比如说是测量，对不对？哦，简报啊，比如说是几月几号，比如说今天是2025年。哦，4月12号，好，我们按一个储存，这样 OK 吗？所以各位这里可以在哪里找到？就在输出历史。输入历史的话，除了你刚才跟他交谈的过程，有没有？在最右边的资源，有没有看到一个测量简报？有没有看到？这个地方你就可以直接做什么？哎，这个就是我们可以使用的相关内容了。所以最好你要养成习惯哦，不是整理完就放在那边，你未来回去找，你可能要非常多的时间，你还不如把它整理成资源，这样了解吗？好，好，请各位，如果这边都已经完成的话，聊天室给我一个+4哦，+4哦。所以，我们今天的重点应该先放在这个所谓的聊天机器人。你会发现它弹性很大，它的功能很强大，因为它没有所谓的这个引导啊、框架啊，都必须由自己来，对不对？但是因为自己来，你的弹性真的就很大啊，可以做出来的东西非常的多元，好，非常的多元。好，那如果这边都 OK 的话，哦，来，我们来进行今天一个重点哦。我们剩下大概半个小时左右，我们带各位来做这个自制机器人，好不好？自制机器人。啊，我先做单纯的一个自制机器人，好。好，那请各位学员，好，请各位学员帮我到哪里？好，帮我到魔法工具。好，这个魔法工具，我们上次的课程，如果你有来上过的话，你会知道说这里的内容的话，就是非常的多元。像我们上次用的是这个所谓的简报生成器跟这个 YouTube 视频问题，对不对？好，这还记得吗？哦，好，那我们今天的话要更进阶的哈，我们想要来做自制机器人。那自制机器人的部分呢，有点怎么样？有点复杂，所以请各位看一下哦，在下方的这个所有工具里面有各种不一样的分类，有看到吗？哦，有各种不一样的分类。当你点选不一样的分类的时候，它会做不一样的筛选，哦，不一样的筛选。那我们今天要跟各位分享的这个机器人的话，就是在这个你用全部好了，这样会比较容易找得到。你往下找，会有一个内容叫做自定聊天机器人，哦，自定聊天机器人。来，请各位帮我到这个地方，好，帮我到这个地方。来，如果你已经有找到的话，请你在聊天室给我一个+5，哦，给我一个+5。我再说一次哦，在魔法工具里面，好，啊，你往下找，你可以用搜寻的啦，哈，比如说写字，或者是写机器人也可以，就有好几个。我们要用的是这个自定义聊天机器人。
好，来到这边，如果没有问题的话，给我一个+5哦，哈。来，我们 YouTube 上面的伙伴们，如果没有问题的话，给我一个+5哦，好。好，那我们这里的话会有2个区块，一个是机器人的说明，好，一个是它的知识库，好，一个是说明，一个是知识库。我想说，哇，这个也太精简了吧，哈，精简了哈，我怎么知道？哎，要怎么去做这个设定哈？啊，各位，如果你真的不清楚，你可以按那个示例啦，它会给你一些什么？哎，他会给你一些这个所谓的这个范例。问题是哦，这样你也看不懂啊，对不对？哈，好啊，请各位学员，你先听我讲哈。我们今天要做的这个机器人的名字，我先带各位做一个这个所谓的英文自学的一个机器人，好不好？它是学单字的，哈，它是学单字的，我们叫做国小英文单字王，好不好？国小英文单字王，我的目的呢，就是要借由一个我的文本。让这个机器人可以挑里面的单字来教什么？来教这个使用这个机器人的学生，这样理解我意思吗？我再说一次哦，我就是要这个制作一个机器人，这个机器人让这个小朋友或者是学生，他可以借由这个机器人来自学单字，自学单字。好啊，各位，如果要有这样的一个内容，我是不是先要提供一个资料库给他？比如说，那到底学习的范围是哪些单字，对不对？到底我的学习范围是哪些单字？这个就是有一个 rig 的感觉咯，就是什么？我提供一个知识库，这个知识库不是由这个 ChatGPT 啊，或者是你的语言模型啊，从网络上收集啊，从哪里去拿到的，去哪里整理啊？没有，是我提供的，这样了解吗？根据我提供的资料来跟我做互动。这个是不是你可能开始思考说，哎，对，那我是不是有很多其他的东西也可以这样做？所以我先给各位一个是我这边提供给各位哈，请你帮我到我们今天的讲义啊，好，我们到我们今天的讲义，请你到第2页一样分享资料夹。好，各位，你往下找，我这里有一个叫做国中英文1200字哈，这是教育部颁布啊。这里有一个国小，有没有？教育部国中小 ，OK， 基本英语智慧1200字。好，你可以选一个来当做你的知识库，好不好？那我这里下载一个知识库。好，我存在我的本机哦，哈。各位，你可以把它打开，有看到了吗？哦，这里有几页，大概有12页，有没有？这是它的知识库内容。然后这是教育部国中小基本英语智慧1200字，这样可以吗？好，这个是我的资料来源哦，这是我的资料来源。好，第一件事情，请你先下载。那等一下，我们就是要由这个内容出发。来，各位，如果你这个，我给各位我的连结好了，好不好？你比较方便，你可以直接下载，我贴在聊天室哦。好，你可以直接下载，这样可以吗？这样你比较方便。好，来下载完毕，聊天室给我一个+6，好不好？因为我怕这后面动作会比较复杂一点。好，好，完成的老师聊天室给我一个+6哦。很好，很好，谢谢大家。好，那接着我们来这样做请你先帮我把这个知识给他，我上传这个 PDF，然后你把刚才的这个基本这个智慧1200字按开启，我还已经读完了，
哦，4000多字而已哦。来，请各位帮我把这个内容给他哈。来按机器人。好，我再做一次哈。来，我把刚才的文件我丢给他。好，那你读完的话哈，我们开始来设计一下哈。你当然可以用讲的啦，这里是比较方便你输入哈。啊，这个也是那个小朋友比较方便输入的方法了哈。那我这里要给他一个想法哈，我要怎么设计这个机器人？好，我要怎么设计这个机器人？不好意思，我先把我的这个文本开好一下。好，那我要准备怎么设计我的机器人呢？我的想法是这样。好，各位老师，您先听我讲我怎么设计哈。我想说，这个程式一开始的时候啊，它会跟这个使用的人，比如说因为是国中小嘛，我说小朋友你好，我是你的英文小老师哈，英文单字小老师。那我会先生成一个10个字的英文单字表格供你学习。那接下来呢，它就由提供的 PDF 随机找出10个英文单字，把它变成一个单字表格。那的表格里面就会有什么？比如说有英文啊，有什么有读音吗？不要英文，然后有它的这个所谓的呃中文说明，然后还有造句，好不好？它有一个表格，它给你一个英文单字，然后跟你讲中文是什么啊，再来是它的英文的这个英文的造句。然后呢，显示完毕之后，我会有3个任务给他。哦，第一个叫做再来10个吗？有没有？好啊，第二个呢？第二个显示的时候是什么？就是什么？他会帮你出一个这个所谓的单字的练习，这样可以哈。好啊，第3个呢就是结束，这样 OK 吗？这是我想要的任务哦，我想要的任务。好，好，各位，所以我在这里啊，我就把我的提示词贴上来哦。好，来，我再说一次，一开始的时候先说明，哎，小朋友你好，好，我是你的英文小老师，我会先生出一个10个字的英文单字表格让你学习，然后呢，要随机的由提供的 PDF 的单字表里面找出10个英文单字，把它整理成表格。这个表格的栏位有英文单字，有中文说明，有造句。好，每次都显示不同的单字。然后表格显示完毕之后会显示选项，学生可以按照数字进行不同的单元。第一个叫比如说再来10个啊，比如说给我测验。第3个是结束。如果选1的话哦，就会再显示表格啊。第2的话会有5个英文单字的单选题。好，好，然后第3个会结束所有的动作，这样可以吗？好啊，各位，我先把提示词给各位，好不好？那我贴在聊天室哦。哇，那个YouTube 我贴不上去。各位，如果 YouTube 贴不上去，没关系，你到我们的简报的第几页？哦，第9页，这个右边这里这一区就是了，好不好？其实我们简报都有，这样可以吗？哦，好啊，完成哦，请你帮我按一个生成。哦，各位有看到吗？
哎，你只要做这个自定义的聊天机器人，你看它是不是开始跑了？好，它请你背这几个字，有看到吗？哦，比如说我再来10个呢，来，我写1，它又再来10个，有看到没有？有没有觉得好厉害？好，然后我来2，给我测验，有看到没有？各位，这机器人是不是很厉害？好，问你哦，它不是一题一题给，它不是这个所有题目都给你，叫你回答，有没有？它一题一题来，有没有看到？它引导你，各位有看到吗？它引导你，我们觉得好厉害。哎，如果不错，来一个爱心好吗？哦，来，各位你可以看哦，这边比如说 kitchen 是什么？哦，比如说是这个厨房，哦，按 B，对不对？我按 B，哎，B，哦，好，我们看他会不会答对。哦，答对了，有看到吗？umbrella 是什么？是雨伞，对不对？来 C，对不对？好，第3题，哪一个正确用了 birthday？哦，B，对不对？我随便猜哦。哦，好，camera 是什么？是照相机。哦，太好了，我的这个快要拿满分了。哦，money 的正确用法，嗯，A，对不对？哦，有看到吗？他还给你鼓励，有没有看到？各位是不是很不错？哦，来，如果你也有完成的话，哈，比如说啦，哎，我按3结束，我们这个机器人就结束了，这样可以吗？这个有没有很棒？哦，我叫它什么？哎，我来编辑它哈。来，请各位帮我试试看哦，哈。来，有完成吗？有完成的话，聊天室给我一个+7哦。这样知道什么叫自制机器人了吗？哦，各位你也可以，你也可以分享啦，哈，也可以分享。这里可以分享，然后比如说我把本来是私人的，对不对？我把它变成公开，然后我同意，然后按完成复制连接。好，那未来你就可以直接复制这个连接，你可以贴给其他的这个学员来使用。来到这边为止，OK 吗？来，请各位试试看哦，哈。所以现在哈，你在这个机器人，你只要打1哦，刚开始的时候他就知道是你要10个英文单字，哦，那个等一下的话，我们还有时间，对不对？各位，我等一下用那个为学生启动，我再结合这个机器人变成应该是手机可以开的，好不好？我这样是不是很厉害？
有没有需要？各位，现在这个目前的这个机器人的话，就是你如果进来有没有，我可以给它1或2或3，对不对？它就有任务，对不对？好，比如说你看我写1、2、3，它就有任务，没有错。现在目前是没有共编，它是没有共编的。哦，你只能分享给别人，只能分享给别人。好，所以老师，你现在了解我们在刚才的制作逻辑了吗？有，对不对？好，应该有哈。如果你已经了解这个制作逻辑的话，我要把它再升一层了。好，各位，你刚才输出的机器人在哪里看得到？在这里，在你的输出历史这里。好，比如说你把它点一下，这个是一个，比如说是英文单字小老师好了，看你怎么取名字。好，那你看这里是不是就会有一个，比如说你可以把它保存起来。好，这里是一个所谓的这个工具是一个 customer chatbot，就是自定的聊天机器人，有看到吗？好，它们可不可以共享？可以，它有共享，有没有？因为我有把它打开，是不是？所以你要用的时候，你可以点这个复制连接人家跟你问的时候，你可以贴给他。这个就没办法保存了，所以各位，你那个提示词要保存好，了解吗？不然就是什么？对，其实一个好的软体需要我们去支持的，对，这个好玩，对不对？好，各位老师，我们快要剩10分钟了，我教各位把它变成一个什么？我们课堂的内容，需要吗？需要的话，聊天室给我一个 Y 哦，我们要让它再升级哦，需要的话，聊天室给我一个 Y 哦。就是我们今天最后一个范例了好，请各位老师看一下请各位老师看一下，请你到 Magic Student， 这叫这个叫做什么？我以前叫做为学生启动现在已经没有那个字了，叫 Magic Student。好请你帮我建立一个新房间。好，这个不叫房间啊，就是新教室啊，它的翻译的问题，了解吗？好，比如说它是这个4月12号的一个内容，我先保持原来的这个不然这样好，我改成我们今天的日期20250412，对不对？比如说线上研习，好，然后呢，他的这个年级，比如说是6年级，好了，学生人数，你看你最高可以开到250人，250人，我们今天人数应该都够，你按下一步，好，他挑选你的工具，他挑选你的工具，各位，你比较难怎么样？他刚才完成了，没有办法单独存成一个作品啦，可是这里就可以，各位。你看你当然可以挑一些工具给这个你的学生使用，这边可以挑工具给学生使用，我们这里的话，请你用自定聊天机器人，好，你看这个房间里面就有一个自定聊天机器人，这样有看到吗？比如说你还想要给他用别的，所以我说啦，你这个教室如果一直开着，那个学生只要借由你等下的这个分享的，不管是 QR code 或者是扫描的这个网址，进来的话都可以用到这个房间，也就是这个教室里面的所有功能。例如我可能还要给他一个，比如说跟 YouTube 相关好了，比如说我一个 YouTube 的工具，哇，没有，我看一下没有，好吧，我们看一下它有哪些工具可以用比如说我给他一个 Rena 的它都在这个教室里面可以用，了解吗？我再给他一个学习机器人之类的我再给他一个什么机器人都可以这边只要加进来，等一下他进入这个教室就有这些机器人可以用
好，那我们按各位，如果都完成，好，选好机器人了，我按下一步。好，那我要制定什么？各位，我要制定这个聊天机器人，这边也可以制定啊，我要制定这一个。好啊，各位可以看到这个叫什么？你跟他讲，这叫英文单字王。啊，想要学单字，好，描述想要学单字就跟我来哦，这样子好不好？然后下面呢，哦，你把你的这个水平年级，哦，都给他。各位，这边就有2个，你有没有觉得很眼熟？好，第一个是知识嘛，来，我们上传刚才的那个，我们给他的这个资料库，这样了解吗？这第一个。好啊，第二个我们的指令呢？各位，我们刚才的提示词还记得吗？哦，那个提示词再把它复制过来。哦，各位，我很前面，所以我们刚才测完了，你是不是可以把那个提示词复制一下？你把它贴在这个地方，这样有看到吗？各位，你的画面可能是像这样啊，有没有？因为我刚才放太大了，我现在缩小一点，有没有？左边是我的这个内容，右边是学生的预览，有看到吗？好啊，我跟你讲，这个提示词的部分是不用给学生看到，了解我意思吗？这个学生不用看到啊，那个知识库也不用看到，对不对？所以你各位，请你看哦，这边是不是有眼睛？有看到吗？请你帮我把眼睛点掉，它是不是不见了？哎，这个知识库也点掉，这样会吗？哦，请你帮我把它点掉哦。也就是说，你看学生一进来就可以看到英文单字网，有没有？想要学单字就跟我来哦，有没有？好，好啊，OK 了没有？哦，我 OK 了，对不对？按下一步。好，啊，你可以测试一下，有看到吗？好，来，你这边按生成，有没有？他是不是开始跟你讲了？我先给你10个单字，好，啊，我再来10个，好，啊，我背的差不多了，来，给我一个测验。哦，比如 library 是什么？哦，是 B 哦，要快一点，我们时间快不够了。哦，这个是大象，对不对？哦，这个是三明治，对不对？哦，来蝴蝶 butterfly，对不对？啊，最后是彩虹。好，啊，你可以按一个3，其实不用结束啊，它也是没有结束哦，它只是跟你讲，这样可以吗？哦啊，所以你可以按一个储存。好，所以我这个教室里面就是有一个制定工具啊，2个是我加给这个学生可以自己用的。好啊，完成你可以按一个启动教室。各位，你看它有3种方法。第一个是我直接用网址，有没有复制一下？你可以，我先把我的网址贴给各位老师们，您可以试试看。哦，我把它贴在这个聊天室，各位你可以试试看。我现在做的哦。哦，你看有一个人加入了，有看到吗？各位，你可以贴，你可以用那个网址，或者你用手机啊。各位看一下我现在教室有没有？如果你要让人家加入，你可以加入资讯，这里可以有 QR code。好啊，各位，现在的使用者只要扫这个代码，输入，扫这个 QR code，就可以进入我们的 Magic School 的教室。你要用手机可以扫描。好啊，那你只要输入你的名字，
就可以加入那个教室了，各位。好你进入教室，你可以看到有3个网址，对不对？这个3个网址，你可以选那个英文单字王，就可以开始进行学习了。手机可以用哦，各位用这个 QR code。出现应用程式错误，老师是加入我的还是您的？我这边是可以啦，我这边您可以重整一下试试看。好，那个老师现在可能他的系统会有一点不稳定，不稳定没有关系。各位你看，我先给各位看一下我们的样子，我的样子有没有看到？这里面是不是有很多学生的名单？每一页有100个。来，请各位老师，你也可以做你的。这边的话，你可以这边啦，这边把它点开。你可以加入网址或用代码，所以学生不用注册，他就可以进去用你所配给他的工具，这样了解吗？哇，有没有太神奇了？好用来，请各位老师们试试看哦所以我们刚才的2个动作啊，各位，我们的2个动作就是我希望可以借由这个，比如说你看我这个加入的网址，我按一个复制，我开一个那个，各位你看我再开一个访客视窗，我进来的时候我什么都不用给他，我就给他一个名字，比如说我叫 David， 有没有？按 Join Run， 我就进去了。这里的话你说什么？这个叫我同意啦你是不是有3个工具可以用？这里的话我就要英文单字网，对不对？这里呢，我就可以怎么样？再开始咯。所以各位老师，你这样子做这个什么，练习是不是可以让学生可以在你的教室里面做这些内容？好用这样会了吗？OK 来，我们时间快要到了，我这里做一个最后的结尾好，那感谢各位老师在星期六的早上，我们一起在线上进行一个共备。其实 Magic School 我在做分享的时候，因为也只有裕达这一场，我们有2次的机会跟各位做一个从一开始一直到进阶的这个分享。其实各位以我们这一次来讲，其实是一个蛮完整的教学，唯有从前面的这个所谓的基础的机器人，其实这个机器人很重要。你有发现吗？我们后面的各个环节都必须要用到第一个资讯，对不对？那用这个资讯来做这个应该说来做设定的时候，我们一直有刚才有非常多的这个内容，我就是一直跟各位讲这里要怎么用，这里要怎么设定，为什么要这样做，这里要怎么再做这个进行。你把它开始这个技巧慢慢的收敛进来的时候，你可以开始我也可以做一个机器人，这个机器人做出来还不是只有给自己用，还可以给学生用，我甚至可以开一个教室跟其他的学生做分享，对不对？然后呢，我们是不是可以开始去，因为你知道它的逻辑了，那我们可以借由这个逻辑再往前面做延伸。那未来的时候，你在这个里面做延伸的时候，你就可以制作出可能跟我们一般的这个使用的情境不一样的这个想法，不一样的科目可以应用的教学机器人。这里用 Magic School 所提供给你的这个，比如说语言模型相关的工具你把它整合起来的话，绝对是各位您在教学、你在备课、你在跟学生做互动，一个很好的 AI 的线上工具，AI 的线上工具。好，那感谢各位今天的参与，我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为止，谢谢大家，谢谢。
不好意思哦，拖到各位1分钟了哈，来各位1分钟。那我们今天的课程就到这边结束喽。好，OK，谢谢大家，好，谢谢大家。